今天来视察桃机，是不是来看我们阶段性边境解封的措施？那10月13号的解封，那我们现在已经准备好了吗？机场是国门，我们过去这2年11个月疫情期间，让在国门工作在第一线防疫的所有工作人员辛苦了。今天来到国门就要开放的前一刻，我特别来机场向所有的工作人员表示敬意，表示感谢，同时也来看准备好了没有。经过过去这样子的规划跟宣布，一个礼拜的观察，如果大家都准备好了，那看这一个礼拜的疫情确实一如指挥中心原先的预判，我们如果都能够顺利，疫情也都如预判，并且都能掌控的话，将在明天行政院会听指挥官报告后，各部会大家形成共识，就有可能明天由指挥中心来宣布，一如当初的预告，在10月13号开放国门。那相关应有的准备工作都应该做好。那随着因为国门开放，大量观光客跟出国旅游回国的国人同胞会面临过去2年多来不同的状况。那过去为防疫所做的种种准备动线空间人力种种，可能都要面临很大的改变。那明天开始是一个礼拜的新阶段，那接下来会怎样的状况，我要特别拜托在国门第一线工作的所有防疫人员工作人员，大家一定要坚持把每一个环节都做好，能够让我们迎接国门开放做到最好的准备。那年代 T 台公司要询问裴伟遭录音，那院长第一时间有否认，那立委揭露疑似裴伟官说府院的录音档，那外界质疑政府是否因此施压 NCC。 那陈椒华事后也说要跟院长对赌，那国民党团今天也持续炮轰，请问院长的看法。通传会是独立机关，每一个委员都是专业，任期都有保障，我们对于独立机关的独立运作都尊重，也从不干预。那年代公司要询问周克伟由律师递诉讼状啊，控告柯文哲还有蒋万安，请问院长怎么看待周玉蔻近来的举动？他还有抱怨民进党不相挺，那院长怎么看？我们是自由的社会，民主的国家，法治的国家，是怎么样自由，怎么样民主，怎么样的法治，我们已经行之有年，都有相关的规范，大家照着规范走就可以。好，院长，谢谢。谢谢。台黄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，还有富含胶原蛋白，还有黏多糖、低脂肪的高蛋白，肉质鲜嫩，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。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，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。